大家都知道，溯源需要的是科学，而不是什么情报。由情报机构去搞病毒溯源，本身就是反科学的。美国的情报机构历来劣迹斑斑，他们搞的所谓溯源报告，更不可能基于事实真相，只不过是一份先有结论，后拼凑证据的栽赃报告，根本不可信。溯源需要的是团结，而不是陷害。溯源为的是维护各国人民的生命与健康，而不是为了甩锅推责、打压对手、服务一己的私利。新冠肺炎疫情爆发以来，美国将抗疫政治化，导致美国成为感染和死亡人数最多的国家，让美国民众付出了沉重的代价。现在美国出于不可告人的政治目的，又在溯源问题上动用情报机构搞所谓的调查，破坏国际溯源合作，遭到国际上的普遍质疑和反对。我们奉劝美方从本国人民和世界人民的生命健康利益出发，停止政治化的操弄，早日回到科学溯源的轨道上来。